今天咱们来玩这两款小玩具哟。首先咱们来看看这一款，哟西，细菌的城堡哟。行，这个三角形是可以取出来的哟。然后呢，取出来以后呢，哦，这儿还有细菌的好多好多小细菌在里面藏起来了。然后呢，嘿，哇，这个呀是细菌发明出来的武器哟，叫做塔坦达。城堡的顶端呀，细菌呀坐在里面，咧着嘴笑着，哈哈哈哈。哦，藏起来啦！呀下，呀下，咱们看看，嘿，出来！哈哈哈哈！呀下，嘿，出来！哈哈哈哈！啊，这个是这个城堡的嘴巴里面，这个三角形的嘴巴，什么呀？啊，这儿还可以打开。然后呢，哇，这成了杜宾小姐的飞碟哟。咻咻咻啊，这边就成了果金小姐的飞碟。咻，不用了，就把它们放回家了啊。回家了，回家了，休息，回到细菌城堡里面去啊、哦！那咱们来看看这第二款，是面包超人的小房子呀。小这儿啊，还有小细菌经常过来偷偷摸摸的来偷他们的东西。这个小细菌站在屋顶上往下一摁，好，收回去了，收回去了。那咱们就把它叫出来啊，面包超人，哈哈，收回去，把它摁进去了，然后把这个心形对好了，往下面一摁，这面包超人就出来了啊。这个是它的后面，咱们来看看这个面包超人这个心形是怎么玩啊。哦，这样一转呢，就成了面包号了，面包超人的小车车哟。面包超人的小车车，这还有一个小嘴巴，呀西，伸出来，呀西，按进去。然后呢，哦，小狗狗从那个车车的上面冒出来喽。好，这儿还有一个小尾巴，呀西。哦，这个小尾巴也露出来了哟，摁下去，打回来，呀呵。然后呢，这个小车车的小脚啊，还是可以上下移动的哟。嘿，嘿，嘿，开车车喽，吱，嘘，停啦停啦，呀咻，停下来了哟。呀，看看这个。后面啊，这后面有两个小杆儿，这小杆怎么玩的？这小杆呀，把它一摁的时候呢，啊，这面包号的小车车小舌头就会伸出来，把小舌头放进去，然后再摁一次，这小舌头它就出来了。那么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这个呀，这个小车车面包号呢，它这儿呢，把它一摁的时候呢，这个小尾巴就露出来啦，藏起来，然后再把它摁下去，藏起来，摁下去，呀西，嘿，小狗狗也回家喽，咱们啾啾
咻，这个新的形状就回来了哟。呀咻，那咱们回到房子里去了。哟呼。Shut up.